你瞧刚才又跟大嫂子耍混蛋着，又跟大嫂子那耍着，那他妈是大嫂子长嫂如母不知道啊。我跟你说，就容易吃点俗饭，那嫂子吃饭他也是应该的。等等，一点出息没有，我跟你说，天天跟大嫂子抢饭，不敢跟他大哥抢，敢跟大嫂子抢。等着等着等着，要不说不能一块吃饭，我跟你说，吃饭就干仗，吃饭就干仗。等着，我跟你说，我就揍他，我就揍他。你那些友那姨们都说了，我不揍你，不打你，不打你，就该打就得打。你觉得听话吗？他真是不怕我，我跟你说。哎呀，等着等着，等着，小脑袋，小凤头。等着，你信我给你一下子吧，信不信？肉肉，肉肉摆上，等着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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我真削你了啊！就是不爱打这孩子，知道了吗？根儿，哎呀，等着，我这还没弄完呢，你吃饱了还没弄完呢，来点小香菇。香菇油菜，来，就得给你把给你，我跟你说，给你喊得我嗓子都哑了，你就乐意。不给你高分贝说话，你不怕我？就是缺上加法，我跟你说，一会儿拿加法棍去，拿加法棍，加法棍一出来，我跟你说，立马就蔫，就加法棍管用，你妈这嗓子也不管用。等着我吧，等着，拿加法棍去，我瞧他再吃。吃，you